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今天呢我们修的第二台这个佳能的这个打印机。客户描述的故障呢是打印不清晰了，然后黑色的已经不出了，墨已经用完了，让给加墨的。客户自己也不敢加，说已经加过好几次了，之前老是出问题。它这个机器呢是不带连供的那种，直接就是那个2个小的墨盒，像那个惠普的那个彩色的也都是用的这种小的。今天呢我们就录这期视频来讲一下如何正确的去加墨。我们打印出来测试页，我们可以看到黑色的跟红色的基本上已经没有了。正常的话应该就是这种的打印出来测试页，但是它这个已经全部都看不清了。我们直接加墨就行了。我们首先第一步的话，把这个盖子打开，然后它这个墨仓的话直接就会归位归到中间这个位置。然后我们把盖子掀开之后，2个小的这个墨盒就可以拿出来。然后我们第二步的话，就是说找一块这个干净的这个卫生纸，我们把这个首先要清理一下它这个打印头。清理打印头的话，我们一定要注意啊，直接往这个卫生纸上面点就行了啊，千万不要拿这个卫生纸擦它这个打印头，那样的话就会损坏这个打印头的。它这种打印头是很容易坏的啊，一旦上面有划伤了，这个打印头就基本上就报废了。第3步的话就是开始往里面加墨，加墨的时候这边的话一定要注意，一定要慢，要慢慢的往里面挤。我们先加的是这个黑色的。然后的话千万不能快啊，一快了就喷出来了。然后我们再来讲一下用这个针管怎么往里面加。用这个针管加的话，我们只要看过医生打针的话，跟他那个步骤是一样的。我们要把这个针管里面的气体跟它排出来，然后的话还是黄对黄，红对红，蓝对蓝。你这样的话千万不要搞错了，搞错了的话就不好玩了。然后慢慢的往里面打，千万不能快了，一快了的话它就跟人打针是一样的，也会疼的。所以说这边的话我们一定要慢慢的往里面打，千万不要着急。然后的话还有最主要的就是说别把这个颜色给搞错了，你搞错的话到最后就麻烦了。加完墨之后呢，我们进行第4步。第4步的话就是把针头拔掉，然后对准它这个加墨口往里面充气，直到它冲的能把那个墨水能冲出来之后，这一步也就算是完成了。这个我们要几个孔里面都要冲，一个一个往里面冲。这个充气的原理呢，就是让它这个墨水到这个打印头上面，要不然的话你打印出来都是那种断断续续的，那样的话肯定就是不行的。好，这样的话我们加墨就算是完成了，我们就把这个墨盒重新装到这个打印机里面就行了。我们再次来跟它打印一个测试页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打印出来测试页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现在打印出来已经很清晰了，很正常了。好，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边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